开哈佛 H5 四驱进取型价格实惠的越野车。2018款哈佛 H5 于2017年8月正式上市，指导价格是 4.78 至 13.68 万元，其中价格最低的车型为一款四驱车型，汽油四驱进取型，它的特点比较明显，10万元级的紧凑型 SUV， 拥有非承载车身，具备电控分时四驱系统，能选装后桥差速锁，基本具备了越野车的特有性能。进取型同精英型的车身尺寸相同，与竞品车型相比要更长一些。2018款哈佛 H5 的外观与老款车型基本保持一致，前格栅中的三幅镀铬条宽厚平整，典型的硬派设计风格，大灯采用了远近光分体式设计，相比精英型其大灯不支持高度调节，全系车型标配前雾灯与 LED 日间行车灯，面对恶劣天气时会有相对更好的警示和照明功能。后视镜外壳采用了与车身同色设计，具备电动调节与电动折叠功能，进取型与精英型都不具备后视镜加热功能，应对雨雪天气有些不便。较为宽厚的轮眉与下护板为侧身增添了一分硬朗，其中下护板对门槛底部车隙具有一定的保护作用，车辆的最小离地间隙为225毫米，表现良好。车辆采用规格为28的马吉斯轮胎，匹配铝合金轮毂，轮胎网络售价为800元一条，与精英版相比，进取型不具备胎压监测功能，这是一项较为实用的安全配置。尾部造型较为方正，纵向尾灯也增强了这种视觉效果。配置方面，尾部具备高位刹车灯、雨刷器、四探头倒车雷达、倒车影像摄像头，有了视觉和声音的提示，泊车会方便不少。进取型不具备后挡风玻璃涂窗功能，恶劣天气对驾驶员的后方视野将会有一定的影响。